各位大家好，书房里的谣言。咁我哋继续讲一个computer for gaming 装咗 motherboard 嘅组件之后嗰个通电事件啦。即系我哋书接上回，咁上一次我哋讲到有一条线仔楞住个 motherboard 上面某处有两个所谓 jumper。咁呢個具體嘅定位咧，你真係要 refer 到個 motherboard 跟住嚟嘅嗰本 manual， 睇下邊個 jumper 寫住 power SW switch 兩條 pin。如果你係有一個好似我咁樣嘅 switch 仔啊 standby 備用嘅話咧，咁啊最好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你好小心用一個好細嘅镊子。或者甚至一個 penny 的金屬，將那兩個 pin short 一 short， 那就turn on個 computer 了。但這個要很小心，就不要碰其他那些，以免短路，你廢 motherboard 就有問題，甚至玩完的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變成這樣小心一點。為什麼 short 一 short 就行呢？因為那個是一個所謂我們電器知識上所謂一個 pulse，一個脈衝，這個脈衝就好像我們踏車一樣，是吧？你踏車的時候按一按，如果你老式的車不是電子制的話，你擰一擰就放手了嘛，是吧？那個engine就轟那樣著了嘛，就不是說按死它的嘛，是不是？那這個其實是用小的電壓、小的電流去操控大的電壓和大的電流，而驅動那個主機，是這樣的過程。所以那兩條線呢，就是為了給你我們上次說的觸發電路、OK， 所以這件事呢就要知道、那個是 5W， 你 short 一 short 那兩條線。當然個大前提呢，就要你 turn on 了、computer 那個 power supply 後面那個掣、switch I 那部分應該是 switch one 那邊，那就是 on 了，是吧？即是大方向是 on 的，然後到你真的中的時候，你就按那個掣，或者是找個 penny short 一 short 那兩個 pin， 那你的眼睛就要夾實那個 cooling fan 那個散熱的風扇，如果它一動呢，哇，那就有希望了。有希望做什麼？有希望看到你的 monitor有 display 啦。咁如果你睇到個 monitor 有 display 嘅話咧，咁嗰個其實咧就係 bias 同 CMOS RAM 兩樣嘢夾埋 show 出嚟一個效果俾你。咁呢個效果或者講呢個程序咧，我哋喺 computer 行業咧就叫做 post， POST， 個名好準確嘅。就叫做 POST， stands for 咩咧 ？Power on self test， 中文亦都好好嘅，就叫做通電自檢。好啦，咁如果你睇到我嗰張圖，嗱，譬如我依張圖咧，就係你撳一撳個掣，咁你左手邊嗰個 monitor 睇到有嘢睇啦 ，OK， 有嘢睇就有文字。你不要天真地 expect 它有 window 有東西，不是的，因為這個是純粹是 hardware、hardware 的零件夾埋了，去檢查 hardware 的零件是否正常。你記不記得我們上次說這個是 motherboard 的組件，其他有些東西我們沒有加上去的，目的呢是為了去測試 motherboard CPUCPU 的 cooling fan， 再加上 memory chip， 再加上現在流行的 M2 的 storage， 這幾樣東西夾埋起上來，究竟是不是 work， 是不是工作？我說過很多次，就是這個是第一階段，是不是？那它證實它是不是工作，互相是不是認可，即是行內俗話，就是不是大家 shake hands， 握手。現在疫情就不能握手了，碰一下手掌。
即係題外話。OK， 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睇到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有跡可尋，睇到佢邊啲係正常，邊啲唔係唔正常。咁呢個就係所謂通電自檢啦。好啦，通咗電之後，佢就自己檢查自己，咁就為之通電自檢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自己檢自己。檢啲乜嘢咧？檢查啲乜嘢咧？係咪？佢點樣嘅程序嚟檢查咧？咁呢個又翻到去我哋之前嘅片啊，呢、這個講 motherboard 上面嘅結構嘅知識啦。即係 motherboard 上邊有一粒 chip， 或者呢個係喺個 motherboard 嘅某個部分嘅嗰、那個咧，我哋叫做 EEPROM。咁我哋有時叫佢嘅固件，或者你經常聽到嘅名咧叫做 firmware。你呢個 firmware 咧就係永久保存嘅，佢容量唔大，佢亦都唔係磁性嘅，佢係電器嘅零件。咁啊，電器零件咁啊，點樣保存資料咧？就靠你 motherboard 上邊嘅嗰粒電池。嗱 ，ASUS 咧。就傾向於比較傳統、比較保守嘅廠，我係中意呢樣嘢嘅，所以仍然用一粒紐扣電池，向嗰個 firmware 或者講嗰個 EEPROM 供電，使佢能夠保存裏頭嘅嘢。好啦，裏頭嘅嘢係乜嘢咧？就係為咗呢個 post 呢個通電自檢嘅程序，嗱，記住呢個名詞。它是提供一個檢測的程序，不是結果。好了，講回轉頭，你的手一按那個掣，那個 computer 是有電了，一有電就供電給個 CPU 突然間從睡醒的階段突然間扎醒了，那就 CPU 呢就可以開始做事。這個 CPU 即是主的處理器啦，係咪？佢開始做嘢，咁你諗細啲，你開始做嘢，緊要根據一個程序噶嘛。咁喺邊度揾程序咧？因為你冇電，乜都冇啊嘛。咁就係嗰粒 BIOS 嘅 chip 啦，或者講 firmware 啦，嗰個有既定嘅程序，等 CPU 按照呢個程序一步一步按步驟去檢測。motherboard 裏頭，甚至 motherboard 接咗喺個組件，呢、這個 motherboard 組件裏頭嘅各個零件，咁於是個結果咧就會 show 喺個 monitor 度出嚟。咁呢個我哋就叫做通電自檢啦。OK， 咁你就可以 save 佢。咁 save 佢 save 喺邊度咧？我哋 hard drive 又未處理，我 storage 個 unit 又未曾 format， 未曾 initialization 嘅做，咁就 save 喺 motherboard 嘅 chipset 裏頭嘅一個好隱藏嘅零件嗰度，那個叫做 CMOS RAM 啦。咁個 CMOS RAM 咧，亦都係受到個電池，其實主要就係 CMOS RAM 需要個電池去 support 佢既有嘅嘢。因為佢要記住呢個 motherboard 同乜嘢乜嘢零件合作緊，咁下次再開嘅時候咧就唔使認真去揾啦，係咁嘅意思。咁所以變咗呢個通電自檢嘅過程咧，係你個電腦嘅第一階段。再提醒一次，而家同 Windows 完全冇關係喎。咁如果佢通電自檢之後，呢塊 motherboard show 出嚟個monitor 嘅 display。睇到個 motherboard 嘅 CPU 係幾快嘅，睇到個 motherboard 上面加咗幾多 memory， 睇到個 motherboard 係接咗個 storage 嘅 M2 又好或者 SSD 又好，咁即係話第一個階段成功啦。OK， 係嘛？咁如果你揀開嘅時候咧，咁再下一個步驟嘅時候咧，即係話我呢個成功啦，再下一個步驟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。用兩種方法 either or 去處理，一個咧你就將呢一棚拆曬，乜都冇組件唔使拆喎，咁然後就裝箱啦。另一個咧，你繼續咧就係用呢啲咁樣一副鋪設咁去裝，裝咩咧？裝呢一個 operating system。咁而裝完 operating system 之後咧，我哋又講 boot up，B-O-O-T，
boot up 是一个很重要的概念，即是说 operating system 加入来了。剛才之前讲的通通跟 operating system 或者跟 Windows 没有关系，但是此后就开始跟它有关系了，好吗？ OK， 这次我们讲到这里， Thank you and see you next time， 下次见。